御史刘进，你竟敢阻挠咱分封诸王戍边，你到底是何居心？你真当咱的刀不杀御史不成？老子肺腑之言，分封诸王绝不可取。哎呀，这父皇，刘御史所言也并非毫无道理啊。陛下，臣总领御史台，刘进又是臣族内侄子，是臣御下不严，官教有缺，还请陛下治罪。御史刘进言行无状，即日起革职为民，赶出京城。刘伯文御下不严，发放1月。多谢陛下。父皇英明。不用陛下恕罪，老子还是那句话，分封对大明百害而无一利。为了大明的千秋万代，我刘进第一个反对。哎呀，你是说，要是咱不听你的，大明就亡国了？家有征子，不败其家；国有征臣，不亡其国。这亡不亡国嘛，难说。来人，来人，给咱杀了他！别！哎呀，别！就在这奉天殿，咱要看着他死。刘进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朱重八，我上你走吧！你这个臭要饭的，毒妇民贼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。你快让他闭嘴！陛下还是打！这个月第9个了，还会有下一个吗？最近这些御史们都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吗？竟敢跟咱对着干！咱打！不错，这次终于不是御史了。哎，还在天牢，说不定能直接砍头。系统，我这是第几次了？恭喜宿主已被朱元璋处死9次，本次奖励政务精通，再被处死1次就能返回现代，获得1000亿。不错。哎，就是这次奖励也没啥用。哎，我看看这回的身份啊。哟，阳县的远房亲戚，也叫苏白，还被诛9族了。哎，看来这次啊不用气老朱了。想想他也挺可怜的。这谁啊？哎，哥们儿，叫什么名字？怎么进来的？你问我，我叫朱棣。朱棣，还是个洋名。Hello， 朱棣 ，I'm Mike。你说什么？你叫朱棣，未来的永乐大帝。哼，你应该是阳县的族人对吧？阳县欺君罔上，被诛9族，你待在这里也不算冤枉。未来的永乐大帝怎么会在天牢跟一个死囚犯关在一起？四殿下，您怎么会在这儿？陛下他再怎么样也不会拿自己的儿子开刀吧？哼，与你何干？你跟那个反对分封诸王的御史一样，都该死。反正都要返回现代了，老朱杀了我9次，就这么走了，不甘心呐。我现在政务精通，不如找点乐子。那殿下想不想知道，为什么那个御史不惜死在奉天殿，也要反对分封？御史死谏，无非就是求名，还有什么原因不成？非也。参见陛下，参见太子殿下。免礼。谢陛下。老四他怎么样了？启禀陛下，四殿下还是不肯松口。哎，咱让他娶徐达的女儿，这是委屈他了，居然还得跟镇将，跟那9个御史一样不知好歹的东西。要不是他是咱的儿子，咱一刀砍了他。父皇息怒，咱们还是先去看看四弟吧。陛下已经按照您的吩咐，将四殿下与死囚犯关在一起。行了，知道了。
则跟表儿自己进去，你们在外面守着。是。殿下，分封诸王有3大弊端。分封诸王有3大弊端。哼，我为父皇数位边关，何错之有？也罢，今天且听你这狂徒说上一说。之前在奉天殿气昏了头，先听听这个死刑犯怎么说。好，今日我苏白就给殿下说上这么一说。第一，边塞藩王兵权过重，少则几千，多则数万，甚至还能节制地方兵马，调兵遣将，有能力对抗朝廷的王爷。殿下，你说是不是尾大不掉？胡说八道！当今皇上乃是我们爹，太子乃是我们大哥，我们不可能冒天下之大不韪。世事无常，殿下应该很清楚，造反这种事，关键不在于想不想，而是有没有那个能力。殿下难道忘了陈桥兵变？黄袍加身，父皇，不能让四弟再听下去了，他这是妖言惑众啊！不，我想接着听，我也想听听老四是怎么想的。这其二嘛，藩王还能插手地方政务，恕我直言，要是4殿下您就算了，可要是2殿下那种人主政一方，恐怕会闹得民不聊生，民怨四起啊！这个老二要是再欺压百姓，咱就砍了他的腿。二弟他确实是有些糊涂，我回去一定对他好好管教。那其3呢？其3，藩王所生宗室会拖累财政。陛下一向后代宗室，殿下你想想，要是一个藩王，那就是4、5个孩子，那么100年之后，朝廷那点收入都不够养朱家的人了。何至于此？何至于此？那先生可有方法？我当然有方法，不过你都不肯叫我一声苏哥，我很难办呢。弊端如此之多，我也不该杀了那个御史。可是君无戏言呢，我现在该怎么办？父皇，这儿不就有一位现成的大才？对，听他怎么说。还请先生赐教。哼，我知道，但我就是不说，就是玩儿。行了，我可以教你，不过你得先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他敢跟老四提条件，要不是看他有2分见识，我非砍了他不可。父皇，人家本来就是死刑犯，咱们还是先听听他是怎么说的。好，只要先生能献出国策，我便启奏父皇，免你死罪，如何？免死罪？不行，我的条件只有一个，就是不能免我的死罪。不过嘛，别砍头了，换个花样吧，我的头都被砍腻了。先生何故寻死呢？也罢，只要先生肯说，什么都好说。藩王之乱很简单，收兵权，废世袭罔替，效仿推恩令即可。妙啊！不过此事难点不在这里，难就难在如何让陛下改旨意又不丢人，对吧？这个更简单了，不过此计有些缺德。过来，我跟你说，先生大才，敢问先生姓名？苏白，苏轼的苏，李白的白。哎呀，这个姓苏的小子说话太不爽利，弄得咱心里闹痒痒一样。父皇，那不如我们现身直接问他。不中，我这老脸往哪搁？
哎，彪儿，对了，你去把老头给叫来，他不是想死吗？咱看他到底是真想死还是假想死。是，父皇。先生大才，阳县那厮不配与先生一同赴死，我这就上书父皇，免你条死罪。哎，说好不能免我死罪的。殿下，太子口谕，天牢拥挤，命我等自行处决犯人。什么？四兄苏白，你该上路了。好，一言为定。是毒酒还是白绫啊？哎，我告诉你啊，酒我只喝毛子，喝别的我咳嗽。毛子啊，就是你们那个军屯烧。白绫嘛，中看不中用的，上吊一根绳子就行。你想得倒挺美，军屯烧连本官都喝不起，你就得处死。算了吧，我不挑，反正快点就行。殿下，告辞。父皇，此人看来倒是真想一心求死啊！宁死都不肯为大明效力，我最讨厌这种人了。啊，您消消气。大人，怎么办？他好像不怕死，那我们还要不要动手？你问我，我问谁去？去。苏先生，快起来！胡闹！我大哥一向宽容，怎么可能下这种不合规矩的命令？我要见父皇。哎呀，四殿下，陛下都没发话让你出天牢，你就别为难下官了。总之，你告诉父皇，想杀苏先生，就先杀了我朱棣。哎，朱棣，是我自己想死啊！少管闲事，忘了你刚才答应我什么了？我可不记得答应过你什么。你可是皇子啊，怎么说话不算数呢？这还是将来的永乐大帝吗？怎么这么无赖？老四啊，不愧是我的种啊，就是像我啊，你也是我的种。既然如此，就别怪我出绝招了。朱棣，你不是说要带我起兵造反吗？怎么现在赖账了？朱棣，你可不能不认账啊！朱棣，你个无赖吧！好了，你别说了，万一被我大哥听见就不好了。梦恩，反正也是早晚的事儿，只要别拦着我去死就行。你们两个，太子殿下说什么你们就做什么，赶紧的，来吧。小子，你想找死，咱偏偏不如你的意。谁呀？这声音有点耳熟啊！我靠，朱重八！妙云呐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好好收拾老四一顿。正好陛下也在天牢，他一定会为你做主的，你可千万别往心里去。皇后娘娘放心，我只是想问四殿下要个说法。若四殿下执意要退婚，淼云绝不纠缠。妙云啊，话可不能乱说。他朱老四要是敢悔婚，我和陛下先打断他的腿。天德为大明征战了一辈子，我们陛下绝对不会对不起他。娘娘，要说我爹，他现在还因为长姐这事在家生闷气呢，你可不能不管。好，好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走吧。拜见皇后娘娘。皇后娘娘吉祥。免礼吧。谢皇后娘娘。陛下呢？陛下和太子已经进去了。朱棣，你不是说要带我起兵造反吗？怎么现在赖账了？什么？四殿下要造反？苗锦，别胡说。娘娘，我们快进去吧。对，咱们赶紧进去。要是老四再敢胡说八道，我扒了他的皮。咱就说你这娃娃，老四都跟你说了一条活路了，
你为何非得想不开，寻死觅活的？不错，刚才我跟父皇在隔壁听你说的有几分道理，于是决定对你法外施恩，网开一面。靠！早知道不多嘴了。陛下，我刚才都直呼你名字了，这可是大不敬，赶紧把我砍了吧。最近御史台的御史经常骂咱已经砍了9个了，些许的不敬之言，咱已经习惯了。苏先生，还不快谢恩呢？谢个屁呀谢！赶紧把我砍了，不然我可就骂娘了。虽然不知道你为何寻死，但是你要真想死，咱可以将你千刀万剐，凌迟处死，怎么样？我去，这样未免也太痛苦了吧？就不能给我一个痛快的吗？父皇，四弟如此喜欢苏白，那不如把苏白阉了，送去伺候四弟，如何？好。多谢皇兄，自家人。我靠，让我去给朱棣当太监，那他妈不是正合吗？我对下西洋可没兴趣，我对当太监也没兴趣。陛下，何必大动干戈呢？分封藩王一事，草民有办法，保证让皇上面子里子都能保全。好，此事就交给老四和你去办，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办好了咱就让你当官。多谢陛下。陛下，参见母后。老四，你不仅想要悔婚，听说还要造反呀？好了，妹子，一场误会。哟，这就是马皇后，还有未来的皇后徐淼云，长见识了。看什么看？没见过帅哥啊？陛下，太子殿下，我与四殿下有婚约在身，若四殿下执意要悔婚，那淼云只有以死明志，以证清白。妙云啊，我是真把你当妹妹看，并无儿女情长。切，明明就是想当负心汉。淼云是天德的女儿，咱视如己出。老四，你已经订了婚，想悔婚门儿都没有，不然老子打断你的腿。不过你们能解决藩王一事，一切都好商量，我可以下旨取消婚约嘛。不过封王大典在即，你们要抓紧点时间。切，老朱比我们老板还会画饼。妹子，表儿，咱们走。妙云，到我宫里，咱们说说话。走吧。哎，我说你，哎，苏白，你若是能让四弟迎娶淼云，姑可以答应你一件事。太子殿下放心，此事我在行。苏先生，我哥刚对你说什么？太子爷说让你一切都听我的。啊？苏先生，我查清楚了，这就是我二哥在宫外的宅子。但我们真的要用这个法子吗？他可是我亲二哥呀。大名重要还是你二哥重要啊？再说了，我们这是帮助你二哥改过自新的。等我们抓住了他的小辫子，陛下就有理由削藩了。为了大明江山，二哥，四弟对不住了。哎呀，小美人儿，你跑
吵什么呀？不要！我求你放过我！你这娘子当真不识趣，我让你服侍我们家贵人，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气。哎，嘿嘿嘿嘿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嘿，哎呀，你没事吧？哇！你这个贱人，我杀了你！糟了，玩脱了！二哥怎么这么残忍？快走！老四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该在天牢里吗？二哥，你怎么能随意草菅人命？一个贱婢而已，杀了就杀了。既然你来了，二哥府上还有几个好的，走，带你玩玩。系统，还有救没有？目标已死亡，哪怕宿主有第3次处死奖励的神级医术，也无法起死回生。等一下。怎么样？我就说你二哥是个畜生，现在你相信了吧？你是什么人？敢骂我？老四，这是你朋友？二哥，你这次真的太过分了！不是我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谁杀的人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是谁杀的人？哎，哼，别问，把贵人这处理干净。哎呦喂，还真是贵人呢！小的明白，明白。来人，抬走。小的先退下。干净了。走吧，苏先生，我们去面见父皇。削藩的理由找到了。削藩？什么削藩？老四，你不会是要卖了二哥吧？你可别把今天的事儿告诉父皇和母后啊！二哥，这次你太过分了，我必须告诉父皇和大哥，治你的罪。你杀人偿命，你说朱爽他能偿命吗？苏先生，你知道这不可能，我二哥最多就是封王被削。所以这一条人命就白死了？你们老朱家的命就这么金贵吗？切，我什么身份？我就是真杀了他，父皇还能杀了我不成？无非就是分王被削吗？哈哈哈，嗨。你要干什么？我可是二皇子。那又如何？苏先生，你快放了我二哥！就算二哥真犯罪，也得是父皇定他的罪。既然苍生无言，那我便侠为其生。让我进宫可以，不过我也要带着这个畜生一起。朱爱卿，封王一事，你们还有没有什么想说的？都可以说出来嘛。还望各位大人不吝赐教。回禀陛下，封王一事，陛下安排的甚是妥当，我等无话可说。哦，伯恩啊，你觉得呢？陛下，有诸位皇子镇守大明各地，大明定然千秋万代，臣无话可说呀。那些老东西啊，嘴里没一句实话。启禀陛下，大事不好了！一个狂徒劫持着二殿下，
往丰田店过来了，我等不敢阻拦。你说什么？刘大人，你认识这个歹人？他是杨宪的远房亲戚，我见过这个年轻人。杨宪还曾向陛下举荐过他，让他进御史台。原来如此，刘大人，这事涉及皇家，你我还是先观望一二。是苏白，怎么回事？难道老二又干了什么混账事？父皇，还是先让苏白把二弟放了再说。不，先看一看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父皇救我！这个人他是个疯子啊！苏先生，我二哥草菅人命是不对，但你这么做的话，是诛九族的大罪。四殿下，难道你忘了我之前是什么身份吗？老四，闪开！哎呀，你是何人呢？竟敢劫持咱的皇子上奉天殿！你比荆轲刺秦还要嚣张！草民苏白，朱爽草菅人命，掳掠民女淫乐。听闻陛下是他爹，今日我带他进宫，特来讨个公道。你这个孽子，怎么生了你这么个畜生？父皇，儿臣知错了，父皇饶命啊！大哥救我呀！大哥，苏白，我二弟即使犯了错，那也有国法来惩治。你快把二弟放开。太子殿下，你让我放了他可以，不过我要问你件事：朱爽犯的事，按照大明律法，应该怎么算啊？这是死罪。好，我现在就杀了他。苏白，你住手！刘大人，久违了。苏白，就当给老夫一个面子，放了二殿下如何？被老朱处死9次，有5次身份都是刘伯温的亲戚，这老刘也是够倒霉的。这什么味儿啊？什么味儿啊？陛下也算是千古一帝，怎么生了你这么个阿杂玩意儿？刘大人，我苏白的情况现在你也看到了，烂命一条，不过匹夫一怒，血溅5步。今天我的所作所为也算名垂千古，你就不用再劝我了。苏白，你要是想动手，早就在宫外动手，何必等到现在？你要什么条件就说，陛下会为你做主的。父皇，二弟性命重要，切莫冲动。小子，你有什么话就说，咱竖起耳朵听着呢。听说陛下要封王，让皇子戍守边关，主征一方。诸位大人，你们说，像朱爽这种王八蛋，他配吗？老朱啊老朱，我再给你加点猛料。听闻陛下早年间有一义子，也犯了和朱爽同样的罪，不过当时陛下可当着众人的面把他明正典刑。怎么，现在轮到自己的亲生儿子，舍不得了？大胆！这不是纯粹找死的，胡闹！朝廷大事在陛下，在朝廷诸公，岂容你个黄口小儿在此智慧？李大人，天下人论天下事，我为何说不得？无人得者不配为王。我今天把这话放在这儿，封王，封个球的王！封王，封个球的王！原来如此，苏先生是想用自己的性命和大义来让父皇削藩。唉，苏先生，何至于此啊？
苏白，父皇已经下旨，封王已是定局。即便你现在杀了二弟，也绝不可能朝令夕改。是啊，苏先生，快放了我二哥吧！我求父皇饶你一命。饶我一命？不行！我既然今天来了，就没想着活着出去。除了分封藩王，还有后代宗室，用天下百姓的血汗钱去养活你们老朱家，这是乱弹琴，我也要反对。父皇，苏白所言不无道理。二弟德行欠缺，若是随意封王，恐怕对百姓来说是祸非福啊。没错，父皇，儿臣虽也是封王，但若是太过于后代宗室，恐怕100年后大明恐有积重难返之祸。诸位爱卿，你们怎么看呢？全凭陛下做主。全凭陛下做主。朝令夕改，是不是有损朝廷威严呢？陛下爱民如子，损皇家而立天下，这实则是一桩好事，怎么会有损朝廷的威严呢？臣附议。臣附议。那咱就下旨，让宗正院协同中书省拟个章程，封王大典照旧，但藩王和宗室待遇必须重议。父皇圣明。陛下圣明。陛下圣明。苏先生，我们成功了，快放了二哥！放了他？我什么时候说要放了他？我什么时候说要放了他？苏先生，你还有别的事？大事解决了，小事还没解决。朱爽淫杀妇女，这笔账怎么算啊？够了，朱爽行为不端，取消王位封敕，着令押入宗正院管教看押，如此够了吧？我的王位就这么没了？父皇，我可是你亲儿子啊！闭嘴！如果你不是咱的亲儿子，都不用苏白动手，咱现在就砍你的头！挟持你这种货色，真是丢了我的脸。待会儿再收拾你。算你识趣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陛下，您从乾元手里夺回汉人江山，这才几年呢？您是怎么起的兵？忘了？我虽然没读过几本圣贤书，但是我知道，大明的心头大患，从不在外面，而是在这朝廷，在这奉天殿。苏先生，就在皇上的骨肉皇子和大臣们当中，你们这儿烂一点，大明就烂一片。你们要是都烂了，就会有无数个苏白站起来，像陛下推翻乾元一样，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。一派胡言！你这是在贬低陛下，贬低大明。陛下，切勿听信此人胡言乱语啊！你说的话咱都听进去了，从今往后绝不允许朝堂上烂一点儿。但是今日你必须死，来人，给咱杀了他！来人，给咱杀了他！哎呀，终于要被处死了！1000亿，回到现代根本花不完，花不完呢！怎么心里还是有点不爽？系统，给我激活那个男人的武力！宿主已激活首次处死奖励演绎版李元霸之勇。收到。胡家！就这么走了，我睡不着觉啊！你要干什么？
爽！二哥，二弟，苏白，你毁了我儿子的命根儿！恭喜陛下，从今天起，二皇子可就要长命百岁了。所谓色是刮骨刀嘛。我告诉你们，不是我苏白斗不过你们，我要是想杀人，你们一个都跑不了。是我苏白不想跟你们玩了。什么狗屁洪武大帝、永乐大帝，所有封建帝制都是一坨狗屎。来吧，要杀我就赶紧，老子要回家。等等，你就这么的瞧不上咱？你就这么的瞧不上咱？陛下对汉人自然是有功，开局一个碗，我是很敬佩的。不过呢，这屠龙少年终成恶龙，没有永恒的王朝。你这大明迟早也会变成钱元那副模样。屠龙者终成恶龙。启禀陛下，宫门外面聚集了上百人，他们要求严惩二殿下。陛下，我刚说过，这里要是烂了，就会有一群苏白起来，掀了你的奉天殿，掀了你的大明王朝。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，是咱忘本了。行了，我的话说完了，要杀赶紧杀，我苏白大闹奉天殿，甘愿引颈受戮。儿臣请父皇先将苏白收押，奉天殿不宜再染上鲜血。四殿下言之有理，先前在殿上已杀一御史，若再杀一人，唯恐不祥啊！儿臣附议。臣附议。靠！我找死关你们什么事啊？我就要死在这奉天殿，这风水好。别脏了我的奉天殿！早知道刚才直接死了算了，耍什么帅呀？陛下，我出去死也行，求您杀了我吧，我真的不想活了。启禀陛下，皇后娘娘让奴才给您带句话。老二是我亲生儿子，他犯下大错，鱼肉百姓，死不足惜，臣妾谁也不怪。既然如此，把苏白押入天牢，等候发落。靠！又玩脱了！不，陛下杀了我吧！我想死，陛下杀了我，我不想活了！朱重八，我上你早八！好像也有人这样骂过我。真的假的？大人，我们这次还上不上奏折？还上什么折子啊？我们这个月已经死了9个同僚了，我不想你们送死。是啊，我们死了9个御史，有几个还是大人的后辈子侄。现在6部官员看我们御史就像在看疯子。大人，御史风闻奏事，二皇子的事，我们可不能装作看不见呐。不错，大不了不干了，要砍头就砍头，也好过这样浑浑噩噩，还算什么御史？好，诸君人心可用，我刘伯温就算舍了头顶的乌纱帽又如何？我们这就联名上书。大人，这次我们上书什么内容？要干就干大一点，史书留名的机会就是现在。要求处死朱爽，释放苏白。好，处死朱爽，释放苏白。家人们，你们觉得这次联名上书能成功吗？不知殿下有何贵干？哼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实不相瞒，我有一事相求啊。好啊，长姐，他有事才来找你，咱们别管他，
走。哎，别走别走！妙玉妹子、妙景妹子，只要你们答应我这件事，我欠你们一条命。那殿下你先说。我有一个好哥们儿，犯了一点事儿，所以我想请徐达叔父。是不是大闹封天殿的那个苏白？对，就是他。你们在天牢见过他？好，我们答应了。哎呀，我的乖乖呀！少爷，终于找到你了，真是太不容易了。胖子，你谁呀你？我认识你吗？还有，你怎么进来的？哎呦喂，我的大少爷呀！我是那个最帅的老家奴和珅啊！小神神你不认识了？和珅啊？啊！这名字有点耳熟啊！哎呀，我去，和珅啊，正是。苏主是不是忘了，第8次被处死的时候，系统奖励了一位历史名臣，将会以大明的时代背景为你效力。这也能算历史名臣？系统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不过，好歹也算是曾经的世界首富。那必须的嘛。不过和珅啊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这天牢可不是随便都能进来的。哎呀，实不相瞒，大少爷，您入狱这段时间，老奴我做生意发了点小财。您上演，当当当当，当当当当，怎么样？而且我还结识了曹国公之子李景龙，正是靠他的帮助，老奴才进了这天牢。哦，原来是大明的初代战神啊！哎，对了，你想干什么？大少爷，老奴是担心咱苏家断了香火，所以我就花重金从金陵的群芳阁买了个清官人红袖姑娘。劳烦您呐，干点体力活，给咱苏家留个后吧。哎，我奴家见过公子。你好。和珅啊，怪不得乾隆喜欢你，你可真是个人才。不过，本少爷不喜欢这种东西。你，去望着风，我跟红袖姑娘说点事儿。老奴明白，明白。太子爷驾到！太子，你们怎么来了？苏白，你真是好兴致啊！皇兄，苏先生这是真性情。哼，哎，好了好了。他们俩是我的管家跟丫鬟，他们俩是太子和四皇子。啊，草民小绅士啊，不，和珅，见过太子殿下，见过四殿下。奴家见过太子殿下、四殿下。都免礼吧。多谢。父皇已经下旨，免去了封王大典。不过呢，四弟还是被封了燕王，你们都得改口了。那朱爽那个王八蛋呢？二哥成了阉人，被贬为庶民，而且父皇还命他给那民女披麻戴孝。哼，看来这老朱还是没舍得杀他。哎，你们现在来是来杀我的吗？圣旨到，苏白接旨。还不快跪下！我不跪，爱谁跪谁跪，爱讲不讲。
哎呀，鬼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苏白为罪臣杨宪亲族，又大闹奉天殿，理应处死。但念及藩王一事有功，且御史台及众大臣群书求情，又念及皇后宽忍，特免死罪，钦此。拿着。行了，那我的任务就完成了，我等你的好消息。太子殿下慢走。靠，这是怎么了？怎么想死也死不掉？不止这一件事情啊，父皇还把天行司改成了锦衣卫。从今以后，你就是锦衣卫的指挥使，官居正三品。你老爹脑子有病吧？我把他儿子阉了，他让我升官。先生在奉天殿的发言震耳欲聋，现在天下何人不识君？天下士子都以先生为榜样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我的天哪，正三品！祖宗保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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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祖宗保佑！锦衣卫指挥使，据说没一个好下场。也就是说，我只要捅的篓子够大，老朱早晚伤。有搞头。先生，我知道你清高，想用性命成全。我答应了。哎，先生高义，不过我看先生一心求死，为何在奉天殿又多此一举？又为何接受父皇的安排？我的死活不重要，但我若能为大明做点事，那些百姓在100年之后不会受北边的外族欺凌。我不介意去做一些别人不敢做的事，这样我死的也有一点价值。陛下，我来了。哟，皇后娘娘也在。是我教子无方，苏白，我不怪你。陛下，后宫不得参政，臣妾先告退了。马大脚也算是千古一后了。咱不杀你，是留着你给咱办事。你看看这个。大明宝钞，这坑爹的玩意儿还是诞生了。你说咱大明的宝钞有问题吗？反正这东西不是个好玩意儿。哦，我回头再给陛下解释。陛下先说要我做什么？咱大明宝钞才刚刚发行，这市面上就多了一堆真假难辨的宝钞，户部居然一无所知。咱要你给我去查个水落石出。原来如此。陛下放心，此事交给我。不过我得问陛下要2个人，看陛下敢不敢给了。这锦衣卫的任命我都给你了，你想用谁自己决定。我要燕王殿下，还有杨宪。表弟，这次多亏了你，不然为兄就死定了。哎，表哥，咱都是一家人，我还能看着你死不成？今后你跟着我好好干，咱们重新开始。杨宪这种酷使，用好了就是一把好刀啊。这位啊，更是重量级。少爷，万万没想到呀！我老奴今天也能当上官儿，老奴真是感激涕零，恨不得以身相许呀！哎，行了，这次不用拍马屁。
好好干，咱们大家都有美好的未来。是。可是，咱真的要抄了户部尚书的家吗？要不要告诉父皇一声？说个屁！老子现在可是锦衣卫的老大。和山，一会儿你进去负责搜银子。那个户部尚书肯定贪了不少钱。有的，晓得嘞。哼，表哥，一会儿你进去，就负责把他们一家老小全部抓起来，带进诏狱，严加拷问。属下遵命。所有人听令，升官发财就在今天。耶！是。出发。老爷，不好了！老爷，老爷，不好了！老爷，大事不好了！莽莽撞撞的成何体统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外面来了一大堆官兵，冲进来了，要抄了我们的国府啊！你说什么？谁这么大胆子？当然是我了，全大明王朝最有种的男人。居然是你这个疯子！想不到陛下居然没有杀你，还让你当官儿。下官参见燕王殿下，请问王爷，今日这般到底是为何呀？那个郭大人，先别紧张，父皇委任苏先生为锦衣卫指挥使，调查大明宝钞造假一案。你身为户部尚书，理应配合一二。可我听到的，他是要抄我的家呀！还有这个锦衣卫是什么衙门呢？下官从未听说过。表哥，他问我锦衣卫是什么衙门，告诉他。郭大人可还记得杨某？你是杨宪？陛下居然把你这疯狗给放出来了！我现在只是个孤魂野鬼，蒙圣上恩宠，命我戴罪立功，现为锦衣卫千户。郭大人，既然你问锦衣卫是什么，那我现在就讲一下。像你这样的三品大员，是不是觉得除了圣上就没人治得了你？我告诉你，刑部不敢管的案，锦衣卫来管；督察院不敢审的冤案，锦衣卫来审；大理寺破不了的案，锦衣卫来破。先斩后奏，皇权特许。这就是锦衣卫，够不够清楚啊？够不够清楚啊？不可能！怎么会有你们这种衙门？我要见圣上，我要进宫面圣！郭大人，这件事情没调查清楚之前，父皇不会见你的。户部事宜也交给刘季刘大人处理，你还是好好配合吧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郭大人放心，等你这边完事儿了，胡惟勇那个王八蛋我也不会放过他。表哥，我们可是正经衙门，绝不会因公废私的。这样，你去把郭大人的家眷都请出来，记住，一个都不能放过。属下遵命。你们几个这边，你们那边。是。和珅在。怎么样？发现什么没有？哎呀，我已经嗅到了银子的味道。跟我走吧，小的已经迫不及待了。苏先生，何千户真这么厉害？别的我不敢说，就这种方面，普天之下没有人是和珅的对手。带路。哎呀！来人呀，先砸了他的西墙，再搜他的书房，看看有没有暗道。是。
这两个废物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，不知道两位大人坐下。两位大人请上座。您刚才会讲。苏先生，这何千户可真是个人才。他更厉害的还在后边。少爷，他瞄的这个郭尚书肯定是个大贪官。你看这么多古董椅子啊，他的俸禄1年也买不起1把呀。禀报大人，发现一本账册。我的天哪！少爷，330万两！果然是国之蛀虫，胆大包天，简直触目惊心，触目惊心啊！等等，什么330万两？哎，这不写着的吗？30万两。哎呦，我的少爷呀，您年纪轻轻，怎么眼睛还瞎了呢？这是330万两，不是30万两。不，就是30万两。苏先生，这种活儿，悄悄拿个几万两，父皇不会说什么。但是这足足是300万两，锦衣卫怕是吃不下。是啊，少爷，咱一口也吃不成那大胖姑娘啊，这事儿得慢慢来。这不有燕王府吗？苏先生，你就别逗我了。父皇要知道我带头贪污，还不得把我吃了？殿下大可放心，锦衣卫初创，陛下可没给银子，现在严重的人手不足。再说了，你们燕王府刚开府，不也要银子吗？说的有道理。那是不是还要跟父皇说一声？说个屁！我跟陛下有言在先，这次抄的银子，锦衣卫和燕王府5分。我估计是啊，陛下应该没想到这个郭桓这么能贪，这才答应了我。就是，你现在要和陛下说，煮熟的鸭子就飞了。这样，你去写一份密折给陛下，如实相告，再送70万两送到陛下的内堂，30万两入国库，其余的锦衣卫和燕王府5分。有的，属下这就去办。去吧。启禀大人，开平王求见。开平王徐达，这位大佬找我干嘛？什么？开平王？苏先生，我有急事先走。哎，后门在那儿。哦，哎呀，你可是开平王未来的女婿，跑什么？苏先生有所不知，就因为徐淼云那个事情，现在徐叔父见到我就跟我吹胡子瞪眼，我现在看见他我就怕呀。行，那我就去治一治这个开平王。走吧，会一会。王爷，今日燕王殿下和我家大人正在公干，有什么事请改日再来找他，这样您看行不行？王爷，求你帮我给陛下带个话，下官是被冤枉的呀。那个苏白带着什么锦衣卫突然来抄我的家，下官冤枉啊。俗话说得好，苍蝇不叮无缝蛋。你心里要是没有鬼，什么都不用怕，懂吗？我本来是找郭桓来要军饷的，现在你们把他给抓了，我只有管苏白要钱。不要啰嗦，把他们给我叫出来。哟，
开平王好大的王威啊！朱棣见过叔父。我可不敢当你燕王殿下的叔父。长姐，你看，苏白现在好威风啊，跟在天牢里完全判若两人嘛。燕王殿下都给他打下手，能不威风吗？你就是苏白吗？我可没有你威风。古今中外，能在朝堂上大闹而不死的人，恐怕只有你一个了。王爷今日前来，恐怕不仅是为了要军饷吧，不然也不可能带着2位小姐一起。苏大人果然是个聪明人，不过本王不急，你先处理好公事，咱们再谈。郭大人，我们从你家中查出了白银30万两，你还挺会藏的，又是暗道又是密室。果然还是东窗事发了吗？30万两，不对，怎么才30万两？郭大人，若是你想保全你的妻儿老小，那么你只有30万两。行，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不愧是户部尚书，聪明人。洪武年间的户部就出了你这么一个大贪官，我不抄你抄谁？接下来只要拔出萝卜带出泥，就不怕死不了。说，宝钞案跟你有没有关系？你又知道多少？去年，一个神秘人拿着大把的宝钞来找我买粮食，我一眼就看出了那宝钞是假的，可他们私下里给了一大笔银子，于是下官就没守住底线。所以你就用别人给的假钞倒卖了大明的税粮，你这个王八蛋！说，你卖了多少？为了充实国库，陛下允许户部倒卖税粮，我那次助游蒙心，一共卖了1500万担，共计700多万两。原来如此，用假钞从老朱手里买粮食，怪不得能把老朱气成这样。我杀了你这个国贼！哎，急什么？事情还没有搞清楚，莽莽撞撞的，成何体统？叔父教训的是，那你可知是谁用假宝钞买税粮？我也查过那人，但一无所获呀。把郭桓押入诏狱，等候父皇发落。下官遵命。起来，走。好了，燕王殿下，该我们谈谈了。去呀！殿下，你之前要退婚的事，今天就不提了。你为了救苏大人，可是求到我徐达头上的，还是淼云跟我张的口。这件事你认不认？我认，但是叔父，我真把淼云当妹妹看。哎，朱棣，我长姐对你什么心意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在这装什么糊涂？就是，
我有愧于妙云。明天我就禀报父皇，和妙云完婚。哎，这就对了，算你识相。四殿下不用勉强，我徐淼云绝不强人所难。我这就去城外尼姑庵做姑子去。哎，张姐，阿姨，张姐，你别冲动啊！爹，你快说句话呀！朱棣，我告诉你，我女儿有3长2短，我就是冒着被朱大哥怪罪的风险，我也跟你没完！哼！哼！永乐大帝和他的皇后，想不到居然是2个傲娇鬼。王爷，咱们借一步说话。王爷，我如果帮你搞定他们，你欠我一个人情，怎么样？行。行。那接下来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要冷静，一切尽在下官的掌握之中。淼云，张姐，淼云，你怎么了？张姐，张姐，淼云，淼云，她没气了。不可能！这好好的人怎么突然没气了呢？爹，快请太医呀！不会真的有事儿吧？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。放心吧，不用传太医。实不相瞒，苏某也略懂一些医术。苏先生，淼云得了什么病？这么突然晕倒？徐姑娘就是急火攻心得的失魂之症。急火攻心也能造成失魂之症？是哪本医书上说的？你，哎，苗姐，不要捣乱，听苏大人的。那苏先生，有什么方法可以治好淼云吗？当然了，只需要淼云的挚爱之人在她耳边深情告白，这样一来，淼云姑娘自然就行了。别看我，我是我姐的妹妹，又不是我姐的夫君。你又看我做甚呢？人现在在你怀里。哎呀，你要是害羞，我跟我爹不看你就是了。哎呀，赶紧的呀，不然一会儿就叫不醒了。我不会。照着念就行了。曾经有一段真挚的感情摆在我面前，我没有去珍惜，直到失去后，我才追悔莫及。唉，我真是为我的好兄弟操碎了心呐。曾经有一段真挚的感情摆在我面前，我没有去珍惜，直到失去后，我才追悔莫及。朱棣这臭小子哪能说出这么肉麻的话？多半还是苏白那臭小子教的。苏白好浪漫，要是有郎君对我说这种话，我肯定感动死。哎呦，浪什么漫，全都是花言巧语。淼云，如果上天给我对你的爱加一个期限的话，我希望是10000年。看那边。
行了，你都听见了吧，妙云姑娘，别装睡了。妙云姑娘，你没事了。姐，哎，你凑过来干嘛？有没有点眼力劲儿？燕王殿下，不，四郎，你刚刚说的可是真的？四郎，这称呼怎么这么耳熟啊？妙云，以前我对不住你，从今以后，我们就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姐姐跟姐夫终于有情人终成眷属了。好，小子，我看你倒是个有本事的主。不如这样，你跟朱棣结成连襟，好不好？我把苗锦嫁给你。爹，你说什么呢？哎呀，不好！我就算再怎么低调，这一身实力还是不允许。被徐达盯上可不是什么好事，我可是要返回现代社会的。啊，大明初创，本官愿以死报国。个人感情的事嘛，先放一放。哎，先成家后立业，本王也不介意和你成为一个亲家。啊，我刚想起来，陛下叫我进宫面圣，先告辞了，告辞告辞。本王看上的女婿，除了陛下，谁也抢不走。郭桓该死！再要诛他九族，再要把他剥皮除草，700多万的亏空，他是怎么敢的？真是触目惊心！这郭桓也是读圣贤书的人，居然能干出这种事。废话，就老朱发的这点工资，手下的人能不贪才怪。苏小子，那300万两，陛下，什么300万两？就30万两，已经放入国库了。你不是还拿了70万？啊，剩下的咱们可是有言在先。苏大人，锦衣卫初创，四弟燕王府要开府，这都要银子，孤和父皇怎么会不知道呢？但是苏大人，孤的东宫和父皇的后宫都穷了。殿下说笑了，东宫和后宫穷，关我苏某什么事？再说，燕王殿下和淼云一事，殿下还欠我一个人情呢。少废话，你跟老四一人挤出20万，别跟咱们谈条件啊！咱已经饶了你和杨宪的一条命，你就该偷着乐了。靠，说不过就明抢，不愧是老朱。苏大人，郭桓的田产和宅院就都送给你了，怎么样？行，不过我有一个条件，你们要是不答应我，就另起高明吧。苏大人请说。郭桓一家，郭桓死不足惜，他那一家老小的免死罪吧。父皇，苏大人所言深得顾惜，父皇就按他说的办吧。哎呀，妇人之仁。哎，就按他说的办。能改变父皇想法的，也就只有你苏大人一个。我倒希望你爹大怒，一气之下把我宰了。你猜一猜，那些税粮
被谁买走？那些粮食市面上没有流通，只有一种可能：军队。给咱查！恭迎大人回府。不错，不愧是尚书府，之前怎么没发现？够气派。那必须的嘛！少爷，您现在是圣眷正农，这大宅子刚抄下来，皇上连屁都没放一个，就直接赐给你了。哎，除了开国元勋贵，也就只有你成了皇上独宠的男宠。低调低调。以你的实力，低调不了一点儿。红袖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这个府里的大管家，这些下人都听你吩咐。红袖多谢老爷，奴家已经备好了热水，让奴家伺候您沐浴更衣吧。哎呀，这该死的封建社会，居然动摇了我作死的决心。不错，那咱们就抓紧时间沐浴更衣，本官的时间可是很宝贵的。哟，苏大人这么着急沐浴呀？雪儿，你这是？陛下任命我为锦衣卫千户，随侍苏指挥使左右，听候差遣。什么？女人当锦衣卫？不是，这老朱怎么想的？哎，我徐淼锦自幼学武，当个千户绰绰有余。哎，你这侍女怎么长得跟皇后娘娘有几分相似啊？切，这天下长得像的人多了去了，还有人夸我长得像彦祖呢。你倒是还算秀气。不对劲，10分有9分的不对劲。徐达这个老家伙不会赖上我了吧？说吧，你有什么用处？当然是帮你查案啦。我爹已经查到那批税粮的一点眉目，跟一位大人物有关。徐儿，不，徐千户，你请说。永昌侯蓝宇。什么？胡惟勇，你是说陛下知道了？怎么怕了？当初让你小心点，小心点，你倒是好，一次性买了700万的粮食，你要干嘛？造反呢？这怪我吗？啊！淮西所有的将领都得到了好处，现在出了事，合着让我这个办事的背黑锅？别急，有相爷为我们打掩护，郭桓那个蠢货什么都不知道，就算知道了，法不责众，陛下还能把大部分淮西的兄弟杀了不成？听说这次来查案子的这个疯子是苏白，陛下还把那个疯狗杨宪给放出来了。哼，苏白，黄口小儿罢了。至于杨宪，我能把他送进去第1次，也能把他送进去第2次。也是，按辈分算，我可是太子殿下的亲娘舅。况且北原战事在即，陛下再怎么着也不会动我呀。慌什么？有话慢慢说。启禀老爷，前几日几位少爷在群芳阁与那曹国公府的小公爷李景龙争风吃醋，现在萧厉公爷上门找麻烦来了。我说你那些义子啊，简直是胆大妄为，连李文忠的儿子都敢招惹。都是些小辈瞎胡闹罢了，没必要让我出面。可是老爷，萧厉公爷还带了一个帮手。帮手是徐帅家的还是汤帅家的？又或是哪家的王爷？那人是锦衣卫指挥使。
苏白，不行，我得从后门走，不然很麻烦。好啊，这一群锦衣卫野狗是闻着味儿找上门来了。去，把我的披挂拿来。是，我要见识见识这位锦衣卫指挥使。苏大人，你能替李某出头，李某感激不尽。可这蓝雨他不好惹，你看他的义子个个凶神恶煞的。哎，小公爷哪里的话？上次苏某身陷天牢，多亏了小公爷，和珅才能找得到苏某。今日苏某前来，特意给你讨个公道。小公爷放心，我家大人自有分寸。发育的不错嘛，看来永昌侯就喜欢胸肌大的壮汉。姓苏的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你是在羞辱我们义父吗？我们义父有功于大明，岂能像你踩狗屎运的能比？说来那个蓝雨还挺勇的嘛。哼，义父勇冠三军，除了常遇春大帅和徐达大帅，没有比他更勇的将军。听说苏公子曾大闹奉天殿，想必本事不错，不如展示几手，让我们兄弟几个开开眼界。行啊，那也别让我在这儿唱独角戏了。你们不就是想给本官一个下马威吗？好啊，听说侯府的义子们个个都身怀绝技，正好我也想见识见识。那苏大人，您就瞧好了。蓝雨这义子好生厉害，我恐怕苏大人这……表弟行事自有法度，不会做无谓的事，就是不知道他会如何给这个下马威呀。苏大人，给末将们搂两手。你们可曾听过霸王举鼎的故事？不可能，这石狮子足足有2000斤重，别吹牛不打草稿。给我起！苏大人，这要是真能抱起来，我李景龙啊，从今天开始就是他的小弟，不，就是他的狗。给我起！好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这家伙还是人吗？简直是霸王在世啊！表弟变化怎么这么大，跟变了个人一样？你们这永昌侯府的神兽也太轻了吧，镇不住魑魅魍魉的。姐夫，快点，再不看苏白就吃亏了。妙姐，苏先生好像没有吃亏的样子。走。看来我永昌侯府撒野，就是没把我。这是我眼花了吧？永昌侯，你说想把苏某怎么着来着？想不到你有如此的神力，当锦衣卫屈才了。那永昌侯，你想要干什么？有此勇力，应当从军呐！要不你拜我为义父，我保你飞黄腾达。永昌侯，苏白是父皇钦点的锦衣卫指挥使，岂能投军？见过燕王殿下。
蓝某人也是见猎心喜，请殿下恕罪。永昌侯这是把我当吕布，那不知道你是王允还是董卓？苏大人，您今日前来，有何指教啊？众所周知，苏某不好斗，唯好解斗。李小公爷有恩于本官，听说前几日李小公爷在群芳阁与你的这2个义子有些冲突，特来调解矛盾。苏大人盛情难却，其实这个事儿我早就已经忘了。哎，做兄弟在心中，我怎么能让我兄弟受委屈？苏大人，李小公爷哪里吃亏了？那天在群芳阁，可是他带着10几个家将，把我们几个给揍了一顿。苏大人，你可听清楚了，本侯的义子可没有占便宜。明白，明白。那不如这样，让你这2个义子给李小公爷下跪道歉，这事儿就这么算了。姐夫，苏白这不是欺负老实人吗？他行为做事一向如此，习惯就好。你是说，让我的义子给他下跪？没错，所谓冤家宜解不宜结嘛，有什么事儿下跪磕头就能解决。你说对吧，李小公爷？哎呀，苏大人，使不得，真使不得！哎，不，你需要，你可是陛下的外甥孙，大明未来的战神，怎么能受欺负？我未来大明战神，哎，指挥千军万马。本官略知一些相面之术，我看你头盖骨有一道灵光直冲九霄，未来必定是人中龙凤。废话，要没有你，后来朱允文也不会输得这么快。哎，你们2个为何不给本将军跪下？你，义父，我们只能跪你呀！跪下！哎，等等，你们说你们只跪武昌侯，那你们有没有把陛下放在眼里？有没有把太子殿下放在眼里？该死！你杀伐果断，好帅呀！大人连陛下都不跪，还好意思说别人？完了，这下不死不休了。苏白，你好大胆！众所周知，我苏某是个疯子，就是不知道你的脖子有没有二殿下胯下的枪杆子硬啊？苏白，你今日前来永昌侯府，到底想干什么？若是立威，你做到了，那我也就不给你卖关子了。说吧，户部那批粮食的下落，还有贾宝超一案，你都知道多少？你想知道？行，那批粮食就在我的北大营里，你要有种，我带你去看看。大人，万万不可呀！此事太过危险。苏白，你可千万别冲动啊！永昌侯，你要干什么？造反吗？哎呀，老大，哎呀，他说我会怕他，你们都别跟上来，我倒要见识见识。走吧，永昌侯。走。糟了，我得回宫一趟。蓝雨怕是要狗急跳墙。哎，
你要找的军粮就在这大营里。苏白，就看你有没有本事把他带走了。这北大营不愧是陛下带出来的老兵，这军容军纪果然不一样。哼，你知道不知道，我那些个义子是跟我征战沙场多年的弟兄，战死后留下的孩子，我待他们犹如亲儿子一样。既然他们享了你的福，就要承担你的罪责。你也不用给我打感情牌，咱们大家就事论事不就行了？他们可以死，但得死在战场上。而你苏白，杀了我2个儿子，那又如何？永昌侯，你带我来这北大营，不就是为了给我一个下马威吗？今天我就站在这，你敢动我一根毫毛吗？听说你苏大人不怕死，但我蓝宇偏是不信，这世上就没有不怕死的人。要是这把刀是陛下拿着，该有多好！你说什么？也就是说，陛下除外，这天底下，我不允许有第2把刀能杀了我。更何况，你不敢。哼！军队有军队的规矩，只有强者可以在军队里生存下去。我蓝宇就是个丘巴，就是要用军队的规矩来解决问题。当年我死守洪都，3万北大营力拒陈友谅几10万大军，从那时起，北大营就有了战、射、死3关。我若闯过这3关，你又如何？你若过得了这3关，你想知道什么，我就告诉你什么。就算你要造反，我大营也可以奉陪。另外，我大营日后只听令你一人，你敢接令吗？战！好，我接了。你们怎么来了？蓝宇，你小子是他妈想造反吗？太子殿下，阎王殿下，老帅，苏白已接了3关令，军令如山，有什么事，待他闯完关再说。3关令，不行，绝对不行！苏先生，你会死的！殿下放心，这天底下除了陛下，谁都杀不死我。蓝宇，我以太子的身份命令你，即刻收回令牌。军令如山，恕难从命，望太子殿下成全。我那2个儿子不能白死，今日我蓝宇就要用军人的方式来与这苏白做一了断。请殿下成全。殿下，这3关对于北大营意义非凡，不可贸然阻止，以免产生哗变。苏小子，你有没有把握？当然了，我死了9次，金手指一堆，只要我想，天底下还真没有我干不成的事。好，那这3关就由老夫来主持。第1关，战！蓝宇，你不总说自己勇冠3军吗？光说不练是假把式。你是北大营的统帅，你出来跟苏白真刀真枪干一场。永昌侯，咱们既分高下，也决生死，如何？不用了。2000斤的石狮子，你说举就举，犹如楚霸王在世。这一局，我蓝某人甘愿认输。切，胆小鬼！太好了，苏先生，这一关就算你过了。蓝宇可以不被愤怒冲昏理智，孤很欣慰。无论结果如何，我定要保他一命。第2关，射关，射术最强者胜。蓝宇，你说在这里谁的射术最强啊？当然是我呀！那
当年死守洪都，我那一箭，差点就把陈友谅给射死了。你的射术的确可以，不过你错了。在大明，射术最强的是我徐达，因此，本官应该本王来出战。叔父剑术，确实当我大明魁首。当年在战场的时候，凡是叔父所致，敌军的骑兵无不望风而降，纷纷溃逃，生怕被叔父直接射断了军旗。没错，叔父，您的剑术就是整个大明最强的。苏先生，除非你是后羿在世，否则这一把你是绝不可能赢的。你还是跟我们回去吧。系统，我之前那几个奖励是不是有一个射箭的技能？宿主第4次被处死时，奖励为大义弓术，对于弓箭可百发百中。其实我有个绰号，叫做国服第1 ADC， 射箭什么的小儿科。苏先生，本王虽然不知道什么叫国服第1 ADC， 但是本王相信你。苏先生所说的后半句，应当是番语，姑也略知一二。既然四弟对苏白先生如此自信，那姑倒是也乐意看到2位高手强强对决。既然殿下想看，本王就满足你。来人，给我拿一把大戟来！本王今天要效仿温侯，辕门射戟。辕门射戟，老帅果然老当益坚呐！啊，来人，赶紧布置。辕门射戟，姑只在书本之中读到过，可惜父皇今天没有跟来，真是遗憾啊。苏先生，你勇过霸王，但不知剑术，可否辕门射戟？不知道，今天是我第1次摸弓，没有技术，全凭天赋。唉，如此这般，本王只能想办法救你的命。往后退，再退。吕布150步，叔父心高气傲，绝不可能会弱于他。149、150、151步了。本王自认弓马娴熟，怎能弱于他人？温侯射戟150步，老夫偏要多他1步。拿弓来！中了！王爷射中了！我去，快300米的距离，什么奥运冠军，跟这些老祖宗比，差了108000里。辕门射戟，老帅威风不减当年。不行了，老了，这一箭耗费了我1大半的精气神，在战场上可不敢这么用喽。苏白，该你了。古之名将不过如此，开平王，你可真是让人叹为观止啊！不知道苏大人能射几步啊？射几步？永昌侯，我的箭只射天。射天？苏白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正值秋高气爽，大雁南飞，我苏某今日便射上几只大雁，送给燕王殿下和淼云姑娘成亲之用。朱棣谢过先生，但是射雁得要大雁低空飞行时候，而凌空射雁，这不可能啊！不错，莫说这大雁飞行着呢，就算这距离也不止150步了，而且箭往上射。苏小子，你不是在吹牛吧？哎，我看他就是在吹牛。是骡子是马，等会儿自见分晓。哼，你们看，正好有一行大雁飞过来，弓来！
现来。一只不够，再拿2只。苏白，你莫非是要3箭齐发？射中了！晚弓当晚万钧力，射日还射9重天。现在要是太阳化作金乌站在我面前，我一样能把它射下来。这就叫大义剑法。古今英雄，莫问什么事啊！报，苏大人射得3只大雁，大雁都是左翅受伤，只伤不死。苏先生，真是神乎其技，神乎其技啊！蓝雨说的没错，要是苏先生从军，必定是天下无敌啊！苏小子，哦不，苏大人，你刚才说的那个大义，是我们所知的大义吗？正是你们所说的那个大义射日的大义。永昌侯，怎么样？我赢没赢啊？第2关过了。大声告诉本官，本官的弓术如何？神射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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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苏大人，实不相瞒，老夫见这弓术是见猎欣喜啊！你看，苏先生，本王也想学这个剑法，还请苏大人不吝赐教。时代变了，再好的神箭手也抵不过神机营的那些火枪大炮。我看你们学那个，数理化比较好，走遍天下都不怕。叔父，数理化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哼，你问我，我去问谁啊？既然如此，第3关，死关。来了，终于是到这最难的一关了。永昌侯，这第3关死关是个什么样的死法？想当年我死守洪都，把自己绑在旗杆上，宁死不退，身中7七49刀。此关很简单，就是你我共受7七49刀，谁先死就算输。你杀我一子，就该与我赌命，你敢是不敢呢？苏先生，千万不可，血肉之躯怎可抵御刀剑？苏大人，弃权吧，有老夫在，北大营掀不起风浪来。拿着，有何不敢？请将军三思！请将军三思！请将军三思！你们干什么？赶紧起来！是否让我再次难堪呢？谁再敢劝，军法从事！永昌侯，够爷们儿！你都让本官有些后悔杀你那些义子来立威了。永昌侯，本官有个提议，如何？你又想干什么？永昌侯可有信心过死关而不死？当年我能活下来，我自己都不相信。如若再来一次，必死无疑。既然如此，那不如就由我来闯关。若是我活着，你就随我入宫，一起去面见陛下。如果我死了，你就把一切事情交代清楚，然后随我自刎而去，如何？听上去挺有道理，但是总感觉哪里有点不对。你敢不敢吧？敢啊，有何不敢？你若是死了，老夫同你共下九泉。苏先生竟然想用性命来帮父皇破案，真是忠臣啊！这小子的确够爷们儿，他若能活着，我定纳他为女婿。我这次来带了太医，希望能保住苏白一命。好，系统该用那个了，我不会翻车吧？宿主第6次处死奖励，铜头铁臂，百战无伤，除了被朱远章下令处死时无效，其余时间皆生效。皇天在上，今日我苏白为救大明社稷，为救天下苍生，过此死关。若苍天有灵，还请护我苏白周全，还请护我苏白周全。装神弄鬼！
大人天神下凡，我等不愿冒犯神威，请大人收了神通吧。请大人收了神通吧。都起来吧。老天显灵了，显灵了！莫非苏白真是天命加身？什么天命？我看苏白练的一身横练的功夫，简直是战神附体呀！果不其然，败了，我蓝雨败了。蓝雨，不是你不行，凭谁遇到这邪门的小子都得败。太好了，苏先生，你已经过了3关了。走吧，蓝雨，进攻面圣。苏白，没想到你居然闯过了北大营的3关，真是了不起呀！要知道，北大营就是因为这3关，才只认了蓝雨的一人呐。是啊，真是后生可畏呀。苏大人不在军中效力，可真是可惜呀。怎么，胡大人这是急了？难不成宝钞案您也有参与？胡说八道！苏白，别血口喷人！哎，沉住气，今天就算蓝雨全招了，陛下也不可能拿我们怎么样。陛下驾到！蓝雨，你说说，咱有没有亏待你？陛下皇恩浩荡，并无亏欠于我。那你说说，那贾宝超买税粮的事，给咱交代清楚。还有苏白奉旨查案，你给他添堵的账，咱后面再算。镇定。哎呀，陛下，这宝钞是我印的，是我派人去找的郭桓，在他那儿用着假钞买的税粮，你杀了我吧。那你解释解释，除了你北大营，为何淮西的其他将领军中还有？都是自家兄弟，自然有福同享啊。况且那些军粮，我等基本上都给了士兵了，自问问心无愧。狂妄！还有福同享，问心无愧？你们这是在吸大明的血！父皇，此事涉及大部分淮西勋贵，现下不可深究。来人，把蓝雨给我押下去。等等，陛下，锦衣卫千户杨宪已查明，此事绝非蓝雨一人所为，其中涉及淮西勋贵数十人，包括中书省参政胡惟勇以及李相爷。混账！该杀！该杀！父皇息怒，起来吧。还不起？此事我自有主张。陛下，您莫非是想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？苏白，你是敢质疑陛下的决定不成？大胆！没错，竟敢顶撞圣上，还不退下！陛下，苏白一时失言，请陛下恕罪。让苏白试试。陛下，您难道认为您没有罪吗？哼！那你说说，咱有什么罪？陛下有罪其二：其一，发明大明宝钞。陛下本意是好的，但大明国库存银可支撑不起这么多的大明宝钞，甚至都没有防伪技术。宝钞一案就是最好的证明。陛下，苏白这话说的有道理呀。咱现在是明白了，缺银子不能光靠印宝钞就能解决，此事就给中书省重新拟个章程。陛下还有一罪，免死铁券，这就是淮西勋贵的保命符。别的不说，就拿这个蓝雨来说，若是没有这个保命符，他怎敢如此放肆？这你说的对，有些人呐，就是忘了根儿是什么样的。从今天起，免死铁券收回，
此事既往不咎。这可是传家的宝贝啊！可恶，都是一位此子。陛下不可，若是陛下不惩戒这些淮西勋贵，臣和锦衣卫的努力不就白费了吗？既往不咎，我苏白不认。若是陛下不想严惩，那便杀了我。疯子，你这个疯子！今天我必须死，耶稣也留不住。我说的。听说你在北大营那是刀枪不入，三关都奈何不了你。我们可没有那么锋利的刀来杀苏大人的头。你想让咱赐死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朱老八，你敢耍我？我跟父皇研究过，虽然不知道是什么原因，他一心求死，但是只要我们不允，苏白就能一直给大明打长工。皇兄，要不说你做太子，我是服气的。我告诉你们啊，陛下一天不杀我，你们谁都别想过上好日子。哼，老夫身正不怕影子斜，悉听尊便。算了算了，收回免死铁券，革除宝钞弊端，已经够了。臭小子，要是没有消气，你可以再骂咱几句。还真别说，要是其他人骂咱，他那10个脑袋都不够掉。就是他苏白骂咱听着还挺带劲儿。古往今来，哪有指着皇帝鼻子骂都没事的臣子？这不是胡闹吗？御史都没有这么干的。之前的御史这么干，死了9个，现在这位爷，惹不起呀！这什么洪武大帝，神经病啊！要不然我直接造反算了。严禁宿主狗急跳墙，别问为什么，本系统不想看到生灵涂炭。靠，你也拿捏我，爱咋咋地吧，毁灭吧，我这辈子估计要老死在大明了。鉴于宿主目前的情况，本系统特批，老死也算一次。靠，你不早说！陛下，怎么了？我不干了。咱不准！你要是敢学张良挂印而去，咱就杀了所有的锦衣卫，还有那和珅和杨宪一起砍头。朱老八，算你狠！小娃子，终于可以收拾你一次了，咱才是皇上，爽快，爽！凉风有信，秋月无边。亏我私交的勋情，度日如年。哎呦，我的大少爷，这半个月以来，不管是公事还是母事，你是没办一件人事儿啊！要不今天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办点事儿。何叔，老爷想休息就让他休息嘛。洪秀说的对，人生的目标，那不就是躺平吗？我现在已经提前完成了人生的目标，所以我宣布，从今往后，我苏白的人生目的就是吃到老，玩到死。好。对了，少爷最近的官员送的礼，还有淮西勋贵想跟你苟合，求和，送的那些金银财宝该怎么处理啊？那些官员送的礼嘛，照单全收。事儿啊，咱一件不办，让杨宪把那些没送礼的都给记下。要是些贪官，就给我往死里整。至于那些淮西勋贵嘛，他们应该是真怕我，收着就收着吧，把没收的也记下来。哪天心情不好啊，顺带找个理由抄他们家。奴才明白，您呐就放10000个心，这事儿啊包在奴才身上。不出3年，让咱们苏家成为天下第一夫。那个什么沈万三，在咱们面前那就是个苏白，到底还要躺多久？徐小姐，我家老爷想躺多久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爹已经进宫向陛下和娘娘求情，把我赐婚给苏白了。从今以后，我是苏家未来的女主人。哎，你说我要抗旨的话，
陛下会不会处死我呀？死啊！现在大明谁不知道？你想被陛下处死的心已经到魔怔的地步了，就算是文武百官都死，你也死不了。既然如此，取就取吧，我又不是朱老四那个犟主。以后你进来跟红袖你们两个相处融洽一点，你不能欺负他。恭喜夫人，以后有啥事儿您哼啊。夫人，臣妾刚才声音有点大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。好说好说。哎，我还以为你会抗旨呢。抗旨又死不了。既然如此，白送我一个貌美如花的姑娘，我又不傻，不要白不要。那你喜欢我吗？日久生情，日子相处的久了，自然就有感情。我可不是那些童话故事里傻白甜的男主角，咱们大家现实一点。那你就别躺着了，快陪我逛街啊！逛街逛街逛街！怎么女人都喜欢逛街？陛下驾到，皇后娘娘驾到。老奴叩见皇上，叩见皇后娘娘。起身。咱没让你跪，你也不至于不正眼看看咱吧？陛下恕罪呀！我家少爷年龄小，不懂事儿，他还是个孩子呀。何千户，你还真是忠心呐！听说你生财有道，是个人才啊！老奴罪该万死。站起来，看你那怂样！陛下，这事儿跟和珅没关系，全都是我让干的，我又没贪污老百姓的钱，都是那些当官的送的。您别嫉妒我，嫉妒我也没用。您要是把我下令处死，我可以考虑把钱都给你。想的倒挺美。咱今天来你这狗窝，首先是咱妹子和你来商量你和妙锦的婚事，其次老四最近碰到点麻烦，不过今天先商量你的婚事。妹子，妹子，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红袖。红袖，红袖。恐怕她可能是咱女儿啊！她可能是咱女儿啊！你说她是？她可能是锦娘啊！是当年亳州城斩乱咱们走丢的女儿锦娘啊！你看，还有太纪。我是公主。和珅，你竟然给我捡了个公主回来！老奴做梦也没想到呀！完了，多个公主当情敌，我该不会做小的吧？女娃子，你身上可有从小带到大的信物？信物倒是有。这个我从小带到大，当初我被卖到琼芳阁，还差点被别人抢了去。陛下，你们真是我爹娘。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，上天保佑，终于找到了。才要让那些欺负静娘的阿杂货色统统掉脑袋。恭喜陛下，恭喜皇后娘娘找回爱女。陛下您放心，原来那些欺负红……哎，瞧我这张嘴，原来欺负静安公主的那些人，老奴已经把他……上天对我不薄，还让我找回了亲生骨肉。我是公主，太好了，这下我不用当小了。妹妹，你嫁到苏府以后，可得守苏府的规矩哦。是，姐姐说的对。咱回头下旨啊，恢复静娘的公主身份。臭小子，既然静娘喜欢你，就应该好好的对静娘。至于天德家的妙锦，那就让徐达自己投堂去吧。妹子，放
跪！治不好咱妹子，咱要你死！要不是今天是咱找回女儿的好日子，咱现在就杀了你！皇上饶命啊！娘娘本就气虚体弱，最近又大喜大悲，一蹶不振，颤抖尽力了。父皇，跟他们没关系，您就别生气了。是啊，父皇，母后今人自有天相，会没事的。少爷，你神通广大，救救皇后，我娘亲吧。你就是妹妹吧？从今以后叫我大哥，叫四哥。大哥，四哥。苏先生，若能救活我母后，朱棣今后万死不辞。苏先生，你今天跟了过来，应该是有办法。姑爷求求你，救救我的母后。能救，你就是咱的大恩人；救不了，就给咱滚！终究是一代贤后，罢了。既然都有神级医术了，那便救上一救。我能救，不过陛下，你得答应我个条件，就是以后要处死我的时候，可不能拿这件功劳说事。你为何天天找死啊？你这脑子里面装的是大粪吗？哎，罢了，答应你便是了。起来。娘娘气虚体弱，又生了那么多的皇子公主。不过好在衣食无忧，衣食并没有什么大碍，但总归不是长久之计，否则不出3年，命不久矣。好在遇见了苏白。难道是失传已久的回天法针？妹子，妹子，你醒了！妹子，你醒了！慢点。宠爸，你又为难太医了。我都说了，不管他们的事。是。苏白，谢谢你救了我一命。娘娘，都是一家人，客气什么？对，都是一家人。没想到苏先生还有如此医术，若日后我身体有不适的地方，还望苏先生多照顾一二。那可不是，你要是不早死，大明朝的结局还真就不一定了。我看殿下积劳成疾，应该要多注意调理身体，还有那位朱雄英太孙也要注意身体。苏先生，你的意思是我大哥身体有问题？是啊，苏小子，你可不能坐视不管啊！他可是你大舅哥呀。陛下，回头我会亲自给太子殿下调理身体。不过我有个请求，就是让锦衣卫入驻东宫，以防不测。你是说有人想对表儿和咱大孙不利啊？只是有这个可能。历史上的朱表积劳成疾，长孙朱雄英也死得莫名其妙，恐怕没有那么简单。准了。会有这么严重吗？姑只是偶感身体有些不适。再说了，东宫又能有什么危险？朱重八，你要是再敢让表儿日夜操劳，你就换给人做太子去。好了，别生气啊，妹子别生气了，咱知道了。也不知道我这样做对不对，感觉离找死的道路越来越远了。那个，说吧，又惹什么麻烦了？我苏白就是个劳碌命，摊上你这么个兄弟。苏先生，啊不，妹夫，今年的科举考试好像又搞砸了。刘大人，你现在兼着礼部尚书，这事儿你得给拿个主意啊。是啊，陛下让我们礼部自己想办法，你得给个章程吧。此事难办呐。这次科举录取的士子居然全是南方子弟，现在北方士子大闹，我一时也想不出好的主意呀。要不去求陛下出兵镇压？毕竟这次是燕王殿下总管，总不能陛下真就不闻不问吧？你胡闹！他们都是读书人，要的就是一个公平。我们贸然出兵镇压，这样只会激起民愤。如今之计呀，只有求陛下重开恩科，设南北2榜了。
参见殿下，见过苏大人。免礼免礼，正事重要。这事儿你们要是办不了，就交给我们锦衣卫来办。哎，苏白，莫非你有办法？南北二榜分立，虽然能暂时解决问题，但这会让南北的士子们离心离德。若是今后入朝为官，怕是会搞山头啊。我又如何不知啊？可眼下应该以安抚为重啊。眼下的北方士子，谁闹得最凶？妹夫，你是想杀鸡儆猴？恐怕有点难，对方的来头恐怕有点难搞。难搞？放眼整个大明朝，有谁比我还难搞？山东曲阜孔家够不够难搞？孔家听起来有点拽啊！不好了，那些士子把衙门口堵了。哟，枪打出头鸟，走吧，看看去。孔家这次作死有望了。想不到这次开恩科啊，2榜进士全是南方人，这简直是对我们北方士子的侮辱。没错，当今陛下，他们和那帮淮西勋贵都是南方人。你说要是没鬼，那才有鬼嘞！我等见过孔兄，孔氏是圣人世家，又是我们北方士子的领头羊，还请孔兄上书衍圣功，为我们表不平啊！实不相瞒，我孔纳虽贵为圣人世家，但此次也参加了科考，不求功名，只求探探学识，只不过也是名落孙山呢。居然连圣人子孙都落榜了，难道就因为我们是北方士子吗？礼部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。没错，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。go！ 你们这帮名落孙山的北方大鹌鹑，怎么学问比不过来，来礼部闹事来了？都说我们是南蛮，现在看来，不知谁才更像未开发的蛮夷呀！李小公爷，你是皇亲外戚，说话怕是得要注意点分寸吧？怎么，我李景龙此次高中进士，全凭的是我自己的努力和汗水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你哪里来的什么汗水？够啥？什么意思？够啥？自己供了，争什么呀？自己生起来的，虚伪的人，伪君子，就是你们，来学说我的。要人吗？李景龙是你带进来的，他居然也能考上进士。虽然他以后要继承爵位，但我的小弟既然要考进士，那我这个当大哥的必须要帮上一把。礼部的卷子不都给锦衣卫看的吗？只要不过分，我就睁只眼闭只眼。也只有他苏白敢作弊。苏江，考不上文凭才是对的，你们都是真才实学，你们有什么本事啊？还有脸说我们是当街吵的有识斯文？你们这种人还像个读书人吗？根本就苏江，时间还装。苏江，大哥，这帮人果然不服气。不过你放心，带上我的兄弟们，今天一定好好杀了他们的威风。你们是何人？礼部，你们谁能说了算？在下刘伯文，御史台尚书兼礼部尚书。你既是衍圣公长子，何必带着一众士子聚众闹事啊？刘季、刘伯文，好大的派头。那他们是谁？大胆！燕王殿下都不认识了吗？孔家好大的威风！原来是燕王殿下，失敬失敬。看来老朱一家泥腿子出身，孔家确实瞧不上。你为何不问我是谁啊？你们锦衣卫还不配入我的耳。有意思，有意思。已经好久没有人敢对我苏白这样讲话了。啊，他就是大闹奉天殿、破除宝钞案的锦衣卫指挥使苏白。不都说他3头6臂吗？怎么如此年轻？孔纳，你惨了！你敢得罪我们老大，
你满朝廷打听打听，没有一个有好下场。哎，别整得我跟个恶霸一样，我可是很讲道理的。鬼才信！前2天有个倒霉蛋参了你一本，连夜就被抄家了。那又如何？我孔家不怕。心中没鬼，自然不会怕我。你要是学不会说话，不如我亲自派人把衍圣公叫过来教教你。孔家莫学后进孔纳，见过苏大人。孔家连我们老朱家都瞧不起，现在却不敢得罪苏白，真是讽刺。这真是恶人自有恶人磨呀！哎，我看呢，是我们老大威武，孔家不敢招惹。你们知不知道，这整个金陵城都是老子的锦衣卫罩着的？在这里闹事是不给我面子，是不是你闹事的？不是，是不是你闹事的？不是，那就是你喽。不是我。不想下诏狱的，都给老子滚蛋！围在这里影响市容，懂不懂啊？苏大人，我们今日来只是想讨回一个公道，并不是想闹事。讨公道？就你们这些傻白甜也敢跟我讲公道？你们知不知道落榜的原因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你们的学问不够。你看看人家南方士子，哪个不是饱读诗书，哪个不是满腹经纶的？苏大人，难道我们读书不够努力吗？我们都是10年寒窗苦读，谁能比谁差呀？你要这么说，我们不服。我们不服啊！不服是吧？来，过来。好，你们睁大眼睛好好看看，你们这些穷鬼，你们的衣服有人家的好吗？你知不知道，他家里的书这辈子都学不完，而你们家里穷的都快揭不开锅了，还想着科举，为了本新书连自己媳妇儿都舍得卖，挖空心思费尽脑门的想考官，考上了之后又大贪特贪，我呸！没错，我们南方学子就是家境殷实，学风盛行，你们北方落寞，实在情理之中啊。还有，我们锦衣卫抓的贪官，10个官里有9个都是北官，这就是你们口中所谓寒窗苦读的学子。苏白这家伙讲话可真气人。他一向如此，习惯就好。哼，说的没错，我们这些南方士子都家境殷实，不稀得他。我孔某也算家境殷实，为何我也没考上？就是。孔圣人学问大，跟你们有鸡毛关系啊？你知不知道，就你为什么没考上，就是因为你学问不够。胡说八道！我乃是曲阜孔家衍圣公嫡子，你说我学问不够？那不如这样，你跟我比一场。若是你能赢了我这个朝廷鹰犬，我就祈求陛下重开恩科，单独给你们北方学士单开一榜，如何？好，我孔纳愿意为北方学子拼出一条生路。好，我若是输了，我就带着他们离开。阎王殿下，你就不担心吗？担心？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你还是担心一下孔纳吧。哦，苏白身上发生太多离奇的事了，他现在就算是会飞，我也不会怀疑，更何况是对付几个酸臭文人。虽然明代晚了点儿，但是文超公也不是不能当。你想比什么？本官随便你。经史子集，我孔纳无一不精。苏大人确定要跟孔某一争高下？经史子集无一不精？莫非你是故意落榜的？胡说八道！苏大人既然要比，那就跟孔某比作诗如何？作诗？作诗好啊，本官最擅长作诗了。作诗好啊，本官最擅长作诗了。老大，这打架和胆识你没得说，作诗你当真可以？哎，洒洒水了。这样吧，
你出题，别说本官欺负你。我儒家尊师重道，有大儒刘季刘大人在，自然是请刘大人出题。好，那老夫就倚老卖老一次。苏大人，和孔纳的赌约，你们可认否？老夫当裁判，你们又可认否？我等认可。好，那我就当他一回裁判。且让我想来。既然你们都是士子，当以学为题，那题目就叫劝学，如何啊？这个好一个劝学！我孔家乃天下文手，劝学一题深得我心。那孔某就先献丑了。有了。夜灯映书案，窗外月未央。囊萤映雪雉，勤学少年郎。好妙啊！好一首劝学诗，孔兄不愧为圣人之后。可还有后续？好厉害的孔家传人，这首诗可称为上上品。不错，实在不错，孔纳有大才。还没完呢，光阴如逝水，莫教岁月荒。今朝多努力，他日自成章。刘大人，我这首劝学如何？不错，实在不错，实为上上品。便是老夫，也难以在一时之间奏出这种佳作呀。苏大人在奉天殿训斥群臣，我等颇为佩服。可不知文采如何？哎，锦衣卫能识几个字啊？你这首诗啊，太小儿科了，哈哈。太小儿科了，就是小儿科。大话谁都会说。苏大人，到你了。我们这些学生还等着听苏大人的大作。老大，要不然叫和珅把他们都抓起来，这样我们就……不用，杀鸡焉用牛刀。你老大我只要稍微出手，便是这货色的极限。学着点吧。都给我听好了。明日复明日，明日何其多。我生待明日，万事成蹉跎。这，好，好一个我生待明日，万事成蹉跎。这首劝学的开头不亚于颜真卿之劝学呀。明日复明日，好一个明日复明日。世人若被明日累，春去秋来老将至。朝看水东流，暮看日西坠。百年明日能几何？请君听我明日歌。好一个明日歌呀！这绝对是传世级别的劝学诗，我一定要把它刻成石碑，立于国子监的门口。这首劝学歌一出啊，用苏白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叫降维打击。老大，佩服之情溢于言表，请受小弟一拜。行了，高下立判，你已经输了，赶紧带着你这几个烤红薯、臭鸟蛋，给老子滚！滚！快点滚！快滚出去！滚！孔兄，现在怎么办？苏大人大才，诗词一道，在下甘拜下风。不过，孔某还想跟苏大人再来一局，无论输赢，
我们这就离开。哎，孔纳，你不会玩不起吧？哦，孔家传人比不过锦衣卫，想想都丢脸呢。怪不得你考不上。就是。行吧，你想比什么？好，听说陛下喜春联，那我们就对对子。好，那我们就对对子。哦，莫非你的外号叫对王之王？对对子是小道，只是孔某的个人爱好。不过孔某敢说，大明绝无敌手，对王之王，我称得上。切，正儿八经的比不过，比这种偏门玩意儿。不错，你们现在倒是有几分少年意气。年轻人就该有年轻人的样子。苏大人苏白呀，他以往啊太过老辣，以前是没有年轻人的样子，现在有了。也是，对对子嘛，玩玩无妨。对对子有意思，我可是对对子发烧友，这个不用开挂作弊。行吧，那你先出上联。好。7里山堂，行到半堂3里半。9两9坛，喝剩半坛4两5。10是9瓶凑8吊钱，难买7荤6素5肴，还敢夸4、3、2计，一等糊涂。哼，这个呀，就更简单了。1乡2里共3夫子，不识4书5经6义，竟敢教7、8、9子，十分大胆。你敢讽刺我学艺不精？你敬佩我满腹经纶？怎么，不服气啊？要不我出上联？不用了，孔某认输。苏大人才学惊人，为何要做这人憎鬼恶的锦衣卫？为何不走上正途？那是一年冬天，我看着《论语》于家中悟道，我发现孔圣人所说的，你们都理解错了。哦，竟然是一时悟道，这可是圣贤才有的境界。苏大人，你悟了什么？我所悟者超越先贤。我发现孔圣人身高8尺，力可扛城门，所以他是以力正道。胡说八道，休要诋毁先祖。那你说说，朝闻道，夕死可以和解。早上知道你家在哪儿，所以晚上你就得死。妙啊！早上知道你家在哪儿，所以晚上你就得死。噗！不愧是妹夫啊，果然语出惊人。哎，孔圣人要是还活着，也不知道是该哭还是该笑啊！哎，胡说八道，这是歪理啊！你说歪理就是歪理，你有本事让你家圣人来解释啊！那既来之则安之，何解？既然来了，就安葬在这里吧。君子不重则不威，君子的拳头不够重，不能树立威信。子不语怪力乱神。哼，夫子不想废话，于是直接用怪力把人打得神志不清。这好像有几分道理啊！莫非我们都理解错了圣人的意思？我的老天爷呀！苏白居然能重新解释这《论语》，这不是圣贤才能干的事情吗？异端！你这个异端！诋毁先祖，我孔家跟你势不两立。孔圣人又没说你们理解的是对的，而且我告诉你，我不光要说，我还要写书立注。以后科举考试考的不是《论语》，考的是我的《论语》，你信不信？你这妙，本王喜欢这个《论语》，我觉得比《论语》有意思多了。
这陛下应该也喜欢《论语》，说不定还真有可能。哎，斯文扫地，斯文扫地呀！苏白的《论语》真有可能让儒家分裂，这孔家不会放过他的。孔圣是孔圣，孔家是孔家。要是孔圣人知道他有一群这么世修祥表的后代，他不得气得从棺材板上跳出来？你就这种货色，还敢跟我相提并论？垃圾！垃圾！陛下，臣要参苏白一本，他那所谓的《论语》简直妖言惑众。如今大明所有的士子争论不休，都是受他的蛊惑。陛下，现在一大帮士子抢着参军，这不是胡闹？咱倒是觉得这《论语》挺有意思的。这《论语》嘛，确实是有点问题的。连宋濂老大人都被气得告假回家了。喂，你们管我用什么方式？现在南北学子是不是不闹了？这叫矛盾转移，你们学着点儿。父皇、皇兄，苏先生的方法确实有用。博文啊，你怎么看？虽然，但是，还是算了吧。好了，该说正事了。这次科举一事，你们几个考官要给咱一个解释，为何都是南方士子啊？陛下，苏大人有句话，臣觉得还是挺在理的。北方士子学艺不精，学问不够，上不了榜，这很正常。没错，陛下，您是不知道，北方那些答卷简直是粗陋不堪。确实如此，但试卷不知姓名，所以我等也不知道是南方的还是北方的，因而此事恐怕只是巧合。难道真的只是巧合吗？巧合？巧合个屁！陛下，我锦衣卫已查明，这次科举考试有人作弊，第一个就是我苏白。我举报我自己，我帮李炯龙作弊了，按律当斩。我帮李炯龙作弊，按律当斩。你们怎么都没反应啊？我说我按律当斩。苏大人，恕我直言，比起你之前犯的那些事儿，此事确实不值一提。勋贵子弟参加科举，陛下总会给他们一个进士的名分，以示恩宠。也就是那孔纳隐瞒了身份，所以才落榜。合着我是脱裤子放屁，多此一举了？好了，苏白，你还查到什么都说出来吧。这次入选的南方学士，有一半是淮西的勋贵子弟，其余的全都是李相门生，故立之后。陛下，这难道也是巧合吗？韩国公，你解释解释。陛下，苏大人这话是没错，但是臣绝对没有做过这等事啊！谁说没有？李景龙拿到试卷的第2天，他的试卷就被偷了。我锦衣卫现在已经抓到犯人，全都是南方学子，他们都说是韩国公示意他们偷的。陛下，天大的冤枉啊！原来如此啊！这件事是苏白搞的鬼。原来是这样，妹夫可真狠呐，真是栽赃陷害的一把好手。看看吧，韩国公，你还有什么说的？韩国公，
我帮李景龙泄题是我的不对，但是你利用我就是你的不对了。好啊，你好狠呐，苏白！胡大人，在外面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我给李景龙泄题是我的不对，但是你们两个把这件事捅出来，就是你们两个的不对。此事已成事实，就认罪了吧。哼，不愧是韩国公，有格局。各位大人，你们说说，是我苏某陷害了这两位大人，还是说这两位大人监守自盗啊？这不好说呀。苏大人英明神武，为国为民，怎么会做那陷害之事？没错，苏大人帮助小公爷乃是理所当然，但是韩国公和胡大人竟然教唆世子偷取试题，该罚，该罚！既然如此，念在苏白犯错在先，就削除李善长丞相位，胡惟勇连贬3级。至于苏白，罚俸1月，以儆效尤。皇上真的是啊，演都不演了。妹夫，大哥和父皇竟然瞒着我，真是太可恶了。臣认罚。臣认罚。请问陛下，丞相之位事关重大，该由谁接任臣的位置呢？臣也好做个交接。李大人，我看呢，这丞相之位就没什么必要。苏大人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苏白不会这么干吧？启禀陛下，臣有本奏，事关国体，不得不请。准。臣请陛下开自秦以来的先例，废丞相之位。苏白，放你娘的狗屁！原来如此啊！苏白和陛下不只是为了打压李胡二人，还想开历朝历代之新风，废丞相之位，还权于天子，真是好大一盘棋呀！妹夫和父皇所图居然如此之大，父皇，此事三思啊！陛下，自古以来，文武不以出将入相为目标，如今苏白想废丞相，那就是绝了我文人的根呐！请陛下万万不可答应啊！没错，陛下，自古以来，丞相辅佐天子天经地义，苏白此举不亚于造反之罪呀！一群无能之辈，刘季，你也是读书之人，难道就无动于衷吗？陛下，臣想听听苏大人是怎么解释。那苏白，你就说说。我没别的意思，锦衣卫的权力皇权特许，丞相之位切割了天子的权威，所以臣觉得这天下就该陛下一人说了算。废丞相之位，老朱以后得更累。后面皇帝要是没用，那就容易连累整个大明朝。不过天下没有十全十美之事，眼下确实是最好的选择。苏爱卿之言甚得朕心，准奏：从今以后，大明再无丞相之位。陛下圣明。我的丞相梦碎了。想不到我李善长竟然是最后一任丞相，将来必定一笑千古，更加会成为万千文人的罪人，又有何脸面苟活于世啊！嘿，
韩公公，不用谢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你，胡文勇，把你老师带下去休息吧。臣遵旨。安闲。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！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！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！哎，那个苏白常用的那个词儿叫什么来着？啊，低调，低调。从今以后啊，再无丞相了。曲阜孔家第56代衍圣公，求见陛下。终于来了，孔家衍圣公。妹夫应该能对付吧？臣孔寻参见。我怎么还怀疑他真是一点长进都没有？你就是苏白，我有何罪？陛下还没选你入殿呢，你就自己进来了。孔圣人说的忠君爱国呢，你就是这么钟爱的？就算我错了，你先把刀拿开。拿开？你知不知道你还有一罪？我进殿到现在一句话都没说完，就有2个罪。早就听闻锦衣卫颠倒是非有一套，今天总算是见识了。不，你还没见识呢。衍圣公，我问你，刚才你是用哪只脚进的殿？这怎么记得？你不记得呀？好，本官提醒提醒你，你是右脚先进的殿。这又如何？陛下不喜欢别人右脚进殿，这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。你还说你没有罪过？各位大人们，是不是啊？对，本官想起来了，苏大人说的对，陛下不许右脚先进殿。没错，衍圣公无君无父，有罪，有罪呀！是有罪呀，说的有理啊，说的是啊。指鹿为马，强加莫须有之罪。苏白，你这奸贼！过奖了。好了，不知者无罪，咱也不是小气之人。苏白，咱允许你持刀上殿，可不是这么用的哦。放了衍圣公吧。衍圣公莫怪啊，子曰以礼服人。巧了，我这把刀叫做礼，还有一把刀叫做德。本王一般不笑，除非忍不住。噗！好了，衍圣公，此次入京，所谓何事啊？陛下，苏白著的什么《论语》，曲解我先祖真理，致使我儒家一脉遭受重创。臣此次进京，恳请陛下严惩苏白。衍圣公说的没错，臣有罪，陛下你把我砍了吧。苏白，你倒识趣，不过为时已晚，你必须用自己的头向我孔家谢罪。哼！各位大人，你们说话呀！苏白都已经认罪了。衍圣公，儒家的见解可谓是千人千面，并非是程朱一脉才是正解。你莫要着相了，读书人应该专注于学问才是。陛下不愧是皇觉寺进修过，说话竟如此有禅性。闭嘴！你不说话，没人拿你当哑巴。这苏白呀，真是什么话都敢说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孔家就号召天下学士潜心入学，以后科举入仕，陛下就用武将吧。衍圣公，你这是在威胁咱不成？衍圣公，你这是在威胁咱不成？衍圣公，你好大的胆子！父皇，龙体要紧，龙体要紧啊！不然呢？难不成让学士去学什么劳狮子《论语》，去慕名一方不成？衍圣公，
想不到你们孔家世修降表，在前元你们混得跟狗一样，在如今的大明皇帝面前倒拔横起来了。还有你们那家叫什么孔纳的，还故意落榜，这不是瞧不起陛下吗？什么世修降表？我孔家以保护文脉为重，若非历代衍圣公忍辱负重，儒家圣地早就不在了。至于什么故意落榜，分明就是无稽之谈。忍辱负重，哼，笑死！陛下，臣请宣杨宪进殿，他手里有些东西，陛下你应该很感兴趣。准。宣杨宪进殿。我杨某终于又回来了。参见陛下。杨宪，你有什么给咱说的？臣奉指挥使苏白苏大人之命，前往曲阜调查孔家不法之事，所闻所见骇人听闻，请陛下圣裁。大胆！锦衣卫竟敢调查圣人圣地，简直无法无天，无法无天！叶圣公，你要是再敢乱讲话，信不信我一刀砍死你？你有没有听说过苏白的名号？我发起疯来，陛下都挡不住。曲阜孔家对曲阜百姓横征暴敛，不堪重负，流离失所者数百家，在地方横行霸道，强抢民女，囤积兵甲，意图造反，请陛下圣裁。完了，孔家的遮羞布要被苏白撕开了。陛下冤枉啊，冤枉啊！拿上来，我倒要看看孔圣世家到底是个什么名堂。拿上来，我倒要看看孔圣世家到底是个什么名堂。哼，好一个孔家，这是把自己当成土皇帝了。孔圣向下都是累累白骨，还我百姓命来！哎呀，陛下，冤枉啊，冤枉啊！哼，冤枉！严圣公，你的族人已经招了，哎，特别是你的儿子，招的比谁都快呀！你抓了我儿子？准确的说，是整个曲阜孔家，我都派人抓起来了，就在你衍圣公进京的路上。不愧是圣人世家呀，嚣张得很呐！我下令杀了一半，另一半才学会闭嘴。大人，不凑巧，另一半属下不小心也杀了。我扣你1个月绩效啊！下次不许这样了。是。这小子要捅破天呢，这事儿事先没跟咱通气啊，这下麻烦大了。这次我把孔家端了，老朱为了平息众怒，肯定会宰了我。也许天杀的苏白，你都干了什么？我孔寻愧对先祖啊！衍圣公一脉要断绝了，千年孔圣世家，这就没了吗？连皇朝都不敢动孔家，妹夫这是要名垂千古啊！你放心，不会断的。南边不是还有孔家一脉吗？这次抄家就是他们先带的路。毕竟衍圣公的名头，南孔那边也想要啊。下旨，革除北孔一脉，衍圣公位由南孔继承。孔寻，咱给你留个体面，滚出咱的京城。至于苏白，未经请示行动，罚俸1年。靠！老朱，你不杀我就会扣我工资。唉。和珅去哪儿了？我怎么没看到他？河南大灾，我是让陛下放他去河南赈灾去了。和珅他能行吗？放心吧，这方面他很专业的，不光能救活河南百姓，说不定还能多赚一点小钱呢。嘿嘿，
这就是咱家的妹妹吧？你是？这个是你二哥，这不是二皇子朱爽殿下吗？怎么，陛下没把你抓起来？咱家已经是个废人了，皇后娘娘心疼咱家，就把咱家放出来了。99成稀罕物。那你来找我是想报仇啊？咱家不恨你，你就是个一心想求死的人。咱家恨的是父皇，他好狠的心，连个王位都不给咱家留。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咱家这次来呀，就是想告诉你，这大明的天要变了。只要你不插手，你是想死还是想活，咱家都答应你。不过，你插不插手都无所谓。告辞。不好，这个朱爽是要造反了，我到底管不管？如果换个皇帝的话，我是不是会好死一点？素白，我和公主都要嫁给你了，你能不能不要老想着去死啊？老爷，无论你做什么，红袖都支持你。老婆孩子热炕头，4个锤子，老子不死了！太好了，老爷，红袖太高兴了。无论是谁，都不能动我老丈人一根汗毛。宿主是否确定要放弃主线任务？请宿主好好想想自己的初衷。我想清楚了，我的好兄弟、老婆都在这儿，留在大明做点有意义的事，比回去花冰冷的1000亿更有意义。既然如此，系统任务更改，请宿主解救朱元璋，重塑大明。任务奖励5。我接受。北元居然敢侵扰大明的边界，他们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。陛下，您让徐达元帅率领京师北上抗元，是否太草率了？刘大人，战事焦灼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。报！不好了，陛下！二皇子殿下还有三皇子殿下，协同傅有德、冯胜等淮西将领叛变了，他们现在正在冲击皇宫，我等挡不住了。什么？老二他也就算了，老三居然也敢来踹窝子！取我兵甲来，我倒看看他们怎么敢的！是。父皇，现在这金陵城都是我们的兵马，你皇城就这点禁军，应该挡不了多久吧？老二、老三，你们怎么敢呢？大哥，你跟父皇重用那苏白，把这大明搞得一塌糊涂。我跟老二，我们是在清君侧，是奉天靖难。不过大哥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动你，你永远是我大哥。老三，想不到你是藏得最深的。请晋王登基，称陛下为太上皇，以权孝道。
大胆！朱刚，你们几个有唐太宗几分样子，还敢学人家？大明是陛下的，是太子的，你们想造反，先从我刘伯文的身上踏过去。我不会抢老大一脉的皇位，不过，我倒觉得，我那朱允文侄儿倒是不错，比雄鹰还强。父皇，不如你让位给他，如何？儿臣一定尽心辅佐。苏白说的没错，孤的东宫居然真有你们的人，允文他不堪重用，倒是合适当你们的傀儡皇帝。父皇，你们是要等唐河元帅他们吧？别挣扎了，儿臣一开始就将他们软禁在府中，现在剩下的都是自己人。表儿，一会儿找个机会自己先走，我听候。不，父皇，不用了。难道你们忘了我苏白不成？苏白，你怎么来了？凭你这2000锦衣卫，不可能啊！你们莫不是把我蓝某人的北大营搞忘了吧？陈友谅的10几万人马我都不惧，傅有德、冯胜那伙人那就更不在话下。更何况，这个怪物单枪匹马就能杀进皇宫，我的人都只能干看着。开心的时候，我是大明的功臣；不开心的时候，我就是大明祖国人。陛下，东宫那边太孙已有锦衣卫保护，安全得很。好小子，我没有看错你。千算万算，想不到你居然会放了蓝宇，你居然肯为他所用。我蓝宇这辈子只服陛下和这个妖怪，你们2个在我眼里只不过是土鸡瓦狗。父皇，儿臣知错了，父皇饶命啊！父皇，成王败寇，跪什么跪？起来！妹夫，不，苏先生，若没有你，大明就完了。朱棣，感谢苏先生。老子不要！此地不！千错万错，我一个人扛！我枪！浑身杀气，这就是永乐大帝之姿吗？何至于此？何至于此啊！苏先生，我一直想问你，你为何执意寻死啊？我说我能成仙，你信不信？信。对了，皇后娘娘怎么样？母后大哭了一场，没有怪我。行了，别难过了。下个月我大婚，多喝几杯啊！行啊，苏先生，我想跟大哥争皇位，光明正大的那种。我想当皇帝。那我帮你。